前2天，微微在新房侧面浇筑了3根坚固的水泥立柱，并在门廊上方搭建了一个平台，彻底改变了房屋原本的布局与结构。今天一大早，微微再次忙碌起来，打算好好利用这个新建的平台，将其打造成一个可用于休闲、观景的舒适空间。在正式改造之前，微微拿着卷尺仔细在地面测量，规划方位，计划建造一座通往平台上的楼梯。确定位置后，他先挖好基坑，再将提前购置的圆管按尺寸切割，一一栽入基坑中，并用混凝土浇筑固定，作为楼梯的主要支撑立柱。接下来就是以支撑立柱为基准，开始动手焊接楼梯台阶。